下雨了，对对对，现在都还在下小雨啊，你看嘛，那表面的毛都打湿了，有怪音吗？它在挠啊。中午好，中午好，大家中午好。对，声音小嘛，现在好了没？咦，那还有一个，你看这个尾巴。现在声音还小吗？还小吗？哦，S 今天来得快哦。对，乐乐啊，好了吗？刚才是我没有使劲说。今天乐乐翻盘了，今天乐乐追了圆圆，追了欢欢啊。你要近距离看吗？啊，小熊猫是没有狗聪明吗？狗它是自己家养的宠物啊，只是它对人的行为、语言这些理解要比小熊猫多一点点。但是论智商的话，生存能力这些的话，小熊猫也不差哟啊。对，乐乐棒了啊！圆圆在这，对对对，不知道它翘个尾巴干嘛？小熊猫的迷惑行为之一啊！奖励乐乐吗？哎，奖励了啊！我谢谢大家啊，欢迎大家，谢谢这个，而且谢谢奥利奥，谢谢元小，谢谢薯条，谢谢梧桐，谢谢麻辣头，谢谢440。谢谢你啊！谢谢大家啊！小人与花，对，现在圆圆被乐乐追了嘛，想得通吗？但是现在圆圆和开开吃饭，两个应该不干仗了啊，有个比较进步啊。啥时候可以看猫崽子？你永远也看不了，不给你看，给其他人看不给你看啊！440啊，谢谢小丸子，谢谢杨啊，圆圆被乐乐追，对，今天那么早，我每天都很早啊，我每天都特别早嘛啊！谢谢小星星，谢谢歪田，是千玺你每天都来的特别晚，声音不太好吗？我看一下。是不是哪里进水了还是什么的？现在声音好了吗？好了没有？可能是下雨哦，可能下雨上面掉了那个雨水，把麦给糊住了。要不然给你们搞个电音直播啊！谢谢扣，给你们看小熊猫的爪子印，看到没？开，我开个今天下雨，毛还挺干的哦。你没去爬草草那些吗？啊，没去爬吗？看见教练哥眉毛了哦。你要不要我眉毛？下次来我给你送一点啊。野外看见了以为是熊，不是，还是不是完全像熊嘛？人家啊，给小人穿上鞋子，你给他 DIY 一个啊！谢谢大家的观看和推荐，还有点赞哦。哎呀！你跑累啦啊？开跑累了。开完会和圆圆在一起吗？应该会吧。谢谢妍妍啊，谢谢蕾蕾，谢谢小星星，谢谢宝贝。没得吃的。小熊猫的爪子有肉垫吗？很薄，特别薄啊。看我们这一串猫啊，左边右边都是猫啊，防挠科
你才是防脑壳，你说别个开防脑壳，开说你也是防脑壳。谢谢千玺，谢谢五星红旗，谢谢 B， 谢谢这个素颜啊。游客可以进吗？我们游客在老师的我们饲养员的带领下，有的区域你们可以近距离观看小熊猫的啊。谢谢秀秀啦。中国号主播好久不见，对，好久不见啊！把牌牌亮上。今天开凶圆圆了吗？没凶啊！今天开没凶。哟，圆圆凶欢欢了。谢谢秀秀啦。今天还有桃子吃吗？没有，没给他摘，今天没摘。开是公务员面相啊，开至少得是个村长啊，对不对？开要去给那个欢欢找场子了吗？你是不是要去给欢欢找场子呀？啊，主播怎么区分小浣熊和小熊猫？小浣熊的话黑白的，我们小熊猫就这个颜色的啊，非常好区分。而且小熊猫有大的尾巴，长的尾巴，小浣熊的尾巴就一个小揪揪啊。它们怎么内八呀？因为它们的后肢很灵活。可以反抱着树，他们下树的时候都是可以，就是这样啊，看到没？你看，就这样抱着，对不对？看到没？我说它抱，它就抱，哎，就这样，这个样子。要飞了啊！开起飞，哦哟，哈哈哈，你差点磕着下巴啊！它毛色很亮，对，你看动物的话，看它毛色亮的话，它证明这个动物它就很健康啊。像我们人一样啊，你气色不错的话，证明你也很健康啊。那种面黄肌瘦啊、酒糟鼻啊什么那些都不行，对吧？又把牙磕了，对，多少钱一只啊，大兄弟，大哥啊，这个是保护动物，不能买卖哦，不能买卖的。像这两个要看一下他两个会不会产生什么纠纷保护动物是不能私人喂养或者买卖的哟。这是圆圆和乐乐嘛？你们俩在争啥子嘛？啊？嗨，他们温顺嘛？他们不温顺，因为他们不是宠物，但他们不会伤害人，知道吧？意思就是他们不会主动亲人，因为它是那个野生动物，它并不是家里养的宠物啊。谢谢能苗啊。这小东西会叫吗？肯定会叫呀，人家肯定会叫呀啊！谢谢白桃儿啊，替我摸一下它，等会儿替啊，等会儿我忍不住的时候我自己摸啊，摸给你们看。谢谢千玺的飘飘，我要伤害椒盐哥，你来指不定我们两个谁伤害谁，让你一只手好不好？乐乐退无可退了，哎，对，你没说我还没发现，你看。马上都下去了，开还在看热闹，开会不会过来偷袭嘛？啊，小熊猫叫声的话，开心的时候像鸟叫啊，两个在干仗的时候的话像猪叫。要逃了，乐乐，我还在夸你说你早上那么厉害，把圆圆追着到处跑。你看现在圆圆现在好自豪，你看这个样子，好得意。哎呀，你看这个小眼神儿，还在瞄我啊。对，听到猪叫了没有嘛？啊，乐乐好委屈，边边角角。对大家观看的同时有空帮我们点点关注、点点赞啊！这是我们国家的2级重点保护动物小熊猫啊。我们这里是四川成都都江堰的小熊猫森林公园。对，猪叫着逃跑，叫的是圆圆，圆圆用猪叫声恐吓乐乐，然后乐乐就溜了啊。31计，溜为上策啊。你也要溜吗？啊？说说。它掉下去怎么办？不会，小熊猫只要有树啊那些地方，其实它很厉害的啊，它平衡力啊、抓握力啊、附着力这些是相当棒的啊。开老在我旁边蹭来蹭去的这个家伙，哎，谢谢泡泡西，原来是开妈妈吗？不是，
凯凯有很多妈妈，所有比他大的都是凯凯妈妈，行不行啊？谢谢小王啊，哇，小王你来了，小王你迟到了啊啊！怎么一直张着嘴？还狗里狗气的呀？小熊猫有个名字就又叫金狗，小熊猫是猫里猫气，狗里狗气，熊里熊气的啊。凯凯妈妈是娇娇，我要当的话，我是雄性的嘛啊！谢谢米亚卡啊，雨季过了就来抓猫，哼！我凯凯爬我了，完了，完了，这个泥。那个家伙，我等会儿不整他吗？哎，直播你们哪里伙食怎么样？顿顿竹笋啊，顿顿竹笋炒肉，行不行？谢谢红参，你到底应该红参还是红参啊？谢谢人苗啊，凯凯给家人哥最亲，每个小熊猫其实对我们都不是太亲啊，家人哥也风韵犹存，这样才可以撸到小熊猫，你得当1年以上的饲养员才行啊，因为1年左右你才能让它熟悉你的味道。小熊猫指甲痛不痛啊？它指甲它要想抓你肯定痛啊，但是它认识我们嘛，它就感觉到我们的肉了以后，它都不会使劲啊。哎呦，飞机耳过来了，哎呦，圆圆走之路也是狗狗随随的是吧？对，圆圆现在是这根木头上的霸主了，你看尾巴都翘上天了啊，还在回头看一下。你在看啥子嘛？教一个母语障碍，啥子意思？你们顿顿吃竹笋炒肉不烦吗？你小时候吃过竹笋炒肉吗？一般吃一顿都管1个星期那种啊。谢谢我陈，好可爱的圆圆，可爱就点个关注啊。谢谢撇大爷，架子谁装的？我装的。花花来了吗？来了，在那儿了，溜过来了。汉字傻分不清楚，分得清楚啊。主要是你们整的繁体字我不会认识，有时候。谢谢枝间月啊。欢跑好快，对，欢欢就比较爱运动。摸尾巴生气吗？不生气，但是他会，有的就不愿意你摸啊。谢谢风。如果给小熊猫剪了指甲，它们就爬不了树，所以不能剪的，那个是错误的。对，小熊猫它是相当于说是80%的树栖动物，知道吧？你给它剪了以后，它在地上它就很焦虑啊，它感觉有危险，它爬不了树。那天你凯凯不是被那个外边那个噪音一下嘛，一下就跑到那个树上了。如果说你把指甲给它剪了以后，它避无可避的话，它就会在下面很焦虑。过一会儿它应急了，几天都不吃东西了嘛啊！不用它爬树爬我怀里，你在你怀里长棵树还行。这尾巴你看，耶！我们偷袭一下它尾巴。不是我。不要去凶欢欢哈，不要凶欢欢啊！人家欢欢好不容易趴一会儿啊，圆圆，过来，星星啥时候回来？不一定啊，我们会按照每个动物的具体情况来给他们调配区域啊。谢谢小吴啊，千玺心心念念天，还要给崽崽们梳毛啊，他这个毛是不用梳的，磨哎老子，对。我来了，小熊猫好可爱，对，觉得可爱点个关注哈。挂在架子上，他们就喜欢挂在架子上啊。小熊猫就喜欢挂在架子上炫耀一下它的美貌啊。这么可爱，居然叫九戒了，好可爱，所以可以给我一个吗？因为它是保护动物，所以不能个人养殖，就不能给你一个。哎呦，你看欢欢开始耳朵
也不怕，欢欢不怕。哎呦，现场试，哎呀，看来这是两个母猫，小掐一下架的时候就是这个造型啊，不像公猫直接扑上去开干啊。你们这样看那个欢欢和这个圆圆对比一下，开开搞星星，是不是他们瞬间就感觉斯文多了，对不对？哎呀，劝这个不用劝，这两个干起来一个会跑，受不了伤了这两个啊。欢欢在看我，好，我表扬你，好，凶，对了没得啊？对呀，行不行？这是我不花钱能看的，对，大家可以点关注啊，不用花钱都可以在直播间看。但是呢啊，如果你想现场看，我就可以告诉你们我们在哪里啊。我们是在四川成都都江堰的小熊猫森林公园啊。直播间的名字搜一下，地图上面搜一下直播间的名字，叫去熊他们。哎，不行，惹不起，那些不是大哥就是大姐啊。他们主家是下午对方嘛，对，表示自己的声音雄厚啊，这些嘛啊。后面还有一个看热闹了。第一次看欢欢动手，很少有小熊猫敢凶欢欢。欢欢一般不发火，发火起来猛得很啊！跟你讲，欢欢哈，为什么叫黑公主嘛？大姐大啊，都是这个原因啊。这个是什么动物？去了在车上。这是什么动物？这个是小熊猫，我们国家的2级重点保护动物啊。加油，猫粉们给你砸去！哎，不得行！你们现在嘴上说过砸去，喊我去给小熊猫干架，一旦我答应了以后，你们又会说我欺负小熊猫，哼，我才不得中你们的圈套啊！这两个现在你看假装和平，看没？比起来他俩乐乐还是胆小早跑没醒啊！对，半死了怎么办？不可能半死。这个摔不下去，小熊猫的平衡力非常好。小熊猫它是80%的树栖动物，所谓树栖动物就是它很多的时间都会在这个树上待着，因为它爬树的话，在野外很少有动物有它厉害，但它在陆地上的话，战斗力还有奔跑能力、逃跑力那些都比较差啊。主播说四川话很顺溜，很好听，因为我是四川人了嘛，我是四川人说普通话，哎呦，还真哎。随，你看这个飞机耳出来就干仗，那个欢欢，还要骂，圆圆要吵架了，看这个头好圆，快去操作吧，不用，这两个不用啊，这个两个真不用劝架，实在要真的要干起来早都跑了，他会游泳吗？他会，但他不会主动游泳啊，把欢欢气到了，没有，看欢欢开始放松了，欢欢胆子。欢欢应该是说，哦呦，偷袭，圆圆喜欢吵架，对，哪个是圆圆？左边是颜色浅一点的是圆圆啊，黑一点的是欢欢，他俩这次干啊，在装狠啊，哎，他们在中门对狙，哎呀，好，退了一下。你看，我圆圆已经往前进了这么宽，欢欢已经往后面进了这么宽了啊，好，开来劝架，还生怕他俩干得不爽啊。我们欢欢可不是乐乐惹的欢欢算踢的钢板了，对，这样一个趴中间不得行，那两个都要揍我啊！你们那里要下雨吗？你们那里不会下雨吗？在下雨，今天早上在下雨，现在还在小雨啊！这样一个多喝水，好，谢谢啊！小母猫好斯文，对，对面树上是谁？开啊！对面树上的是开。不用劝，这俩劝不了，这俩打不起来啊！欢欢还远呢，欢欢那边还远着呢啊！又开始了啊！又退了一点点，再退又掉下去了。想看小人揍椒盐哥，哼！
他们怎么不吃竹叶？你也不可能一天都在吃饭嘛，对吧？他们该吃的时候，他们自己会去找吃的。小熊猫这些很聪明的，我来冒泡了，他们两个太可爱，觉得可爱就点个关注啊，把电池给他们抠了嘛。乐乐跑哪里？乐乐跑到那棵桂花树上面去了，这怎么下去啊？你们不要小小熊猫指甲很深，他们爬树也很厉害嘛啊！这个圆圆好霸道。还在拱。谢谢666，哇！小王送个保护给欢欢，小王也谢谢小王给欢欢的保护啊！欢欢脚好可爱，谢谢016，怎么才能当小熊猫饲养员呢？文凭那些不是特别重要啊，要会吃苦耐劳、爱干净、细心这些哈。谢谢哆啦 A 蓝，中午好啊。欢欢不看他，假装不看。欢欢在看我们路上的这些走动的客人啊，我下去安慰一下。应该不得干了啊，不要干了哈，圆圆。人家欢欢都没惹你，你也想前面去争啊？好不好？我不争了，不得干哈，不干了，欢欢你也是哈，欢欢不怕他哈，乖哈，好，乖，我保护你哈，不是瘦，是这个圆圆是圆脸型，这个是欢欢的脸是比较标准的啊，圆圆是比较又退了一点点。欢欢老妹肯定是主播按出来了吗？对，是我按出来的，都离得这么远了，看丹顶鹤，圆圆身子都厚了一截，其实重量差不多啊，圆圆也不重，也不太重。欢欢还有一点就要退到底处了啊！看到大熊猫会怕吗？应该不怕。主播在哪里？主播在四川成都都江堰的小熊猫森林公园啊！欢迎大家来。去现场能撸吗？去现场能比较近距离的观看，但是小熊猫是保护动物，我们不支持所有人都来撸它一下啊，那样是对你和它的不健康的。用指甲抠抠它的鼻子，不用。谢谢万事胜意的鲜花，谢谢啊！他们叫声是什么样的？你听嘛啊！他们会叫的，我模仿不来。你们是景区吗？现场多少钱一个人？人多吗？我们这里不会特别拥挤啊。我们这里是专门做小熊猫繁育研究的地方，人不是特别多的啊。欢欢要退了。杂食性动物对，但它的主食是竹叶和竹笋，它也会吃肉啊。我把圆圆我把欢欢挡住了。欢欢那下树的时候他不来，跑了啊。主页有门票地址和链接。对，谢谢火箭筒。主播我要导航到哪个位置过去你那边？你直接导航我们这个直播间的名字，小熊猫森林公园就 OK 了啊，就导航我们直播间的名字就行了啊，就能找到我们了啊。这不是干脆面，这个是小熊猫。看看开娃在干啥？开娃估计都开始做梦了啊！离成都好远呢，不远呢。你喜欢的就不远，没有多远的啊。他会吓唬饲养员吗？不会。想看圆圆星星打，星星不行，星星是怕耳朵。星星追母猫厉害，但是那个母猫一旦给它发火了，它跑得比母猫还快啊！欢欢走了吗？欢欢走到后面去了啊！
欢欢是从这边下来，然后又从那边绕了过来啊。